我对你期望，我对你期望。听说你在 TYF 的表现，恐生来不及当上任的市长，或许这个梦想你能帮忙实现。我没想过，再说公司既律师还是律师的经理都有资深。你这个表现我很有期待。你能化合几人就做好自己的工作，多打赢几场官司，否则别说是合几人，就连做人的小子也有可能超越。可是你忘了我为什么答应你去这个公司吗？是他是个摇钱树，可是摇钱树终于跟打乔家思维一样，来最有本事看着他，但他没有利用价值，我自然有办法让他。